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威廉，很开心呢，能够透过这段影片呢，再次让镜头的前的你看到我。会想录这段影片啊，是因为我有一个很好的消息想要跟大家分享，所以我迫不及待的在今晚呢，我录这段影片，希望能够最有效率的能够分享给更多的人。这段影片是要跟大家讲一个好消息，这个好消息就是在2017年的4月17号晚上，也是星期一的晚上，我会在台湾台北举办一个很特别的课程。这个特别课程是什么呢？我会来教一个主题，叫做如何让客户主动来找你。什么意思呢？我想在看这段影片的你，如果你是从事业务工作的，比如说你是做保险的、做直销的，或做房仲的，或做补教业的、做旅游的，任何的业务，或者是做生意的，你是不是有一个经验？通常我们在开发客户的时候，因为做任何业务跟生意都需要客户，而你的客户是怎么来的？通常都是你辛辛苦苦去拜访，好不容易认识一个人之后呢，恳求他，甚至是哀求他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去跟你见个面，说一下话，介绍我们公司的产品跟事业。这是很多业务员在做的做法。那以前我在做业务的时候，我就在思考说，难道做业务只能这样子吗？这样感觉好像很低人一等哦。有没有什么方法是让客户主动来找我们的？所以当年我在做业务的时候，我就在研究各种的方法。那经过这么多年的一个研究跟实验，我终于找到许多有效的方式，是可以拿来帮助客户主动找上你的。那这个课程呢，我即将会分享这些很多人可能不知道的一些秘诀，它已经实实在在的帮助我成功的做到了这样的一个结果。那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学会让客户主动来找你？这有2个好处。第一个好处是什么？第一个好处是说，你想想看嘛，如果今天是你坐在你的办公室或者是咖啡厅，等待客户主动来找你，而不是你去哀求对方给你一个时间，你有没有感觉你的姿态比较不会低人一等，甚至你的气势、你的姿态是比对方高的？当你是这样子的时候，第一，你的成交几率比较高；第二，你的自我心态会比较愉快。同样是做业务，你希望做一个不快乐的业务，还是做一个快乐的业务呢？我想你当然希望做一个快乐的业务，对吗？所以我们要做一个让人家主动来找我们，这样你就会比较快乐。所以这样子会让你又快乐，而且呢，你的成交的一个几率会比较高，而且你的成交金额也会比较大，因为是对方主动来找你的。再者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做业务很重要一个点就是效率。如果你要很辛苦的一天到晚去漫无目标的去开发客户，那这样是太累了。如果有个方法可以让你在休息的时候，甚至睡觉的时候，甚至玩乐的时候，都会有客户名单冒出来，而且他是一个精准客户，他是有对你的产品跟事业有兴趣了解的，哇，那这样是太棒了。那这有没有可能做到呢？我要跟你讲，完全有可能做到。我常常在看一场电影，或是睡一觉醒来，或是吃顿美食之后，一看我的手机，或是看我的 email，又一个客户主动敲我是他想来了解我的事业的，哇，这真的是太棒了。所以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当我研究出这个方法之后呢，我把它应用在我过去曾经经历过的事业上面。那你知道发生什么样的结果吗？我过去曾经从事过保险业，所以我就做到让人家主动想来找我买保险。甚至让人家主动想来加入我的保险事业，所以我之前曾经在外商公司呢取得了相当于处经理级的一个合约，我也曾经在保金公司呢升阶到一个协理的一个职位，所以这些东西是经历得起一个实践的实践的考验的。我也曾经对许多的 NDRT 保险的业务员、百万圆桌俱乐部做过演讲，教他们怎么透过网络行销去拓展他们的一个业绩，卖出更多的保单，或是让更多人加入他的保险的事业，那也让他们的业绩呢获得一个很好的增长。我也教过很多房屋中介的一些店经理们，一些优秀的干部们，让他们可以卖出更多的房子。许许多多都是我的实战经验。那我想，在台湾也好，或者在两岸也好，网络行销老师很多，可是你很少遇到一个网络行销老师是他有丰富而扎实的业务经验，而他真真切切的做到说让客户主动来找他。包含像我之前做直销呢，我做了直接推荐了130几个，其中有1/3以上都是主动来找我，想要了解这个事业的。所以想想看。你希不希望这样的事情也发生在你身上呢？你希不希望你的客户是主动来找你的呢？如果你希望发生这样的事情，那我跟你讲，2017年的4月17号晚上7点，你一定要排除万难的拨出时间来上这堂课，因为这堂课程你上完之后呢，将会彻底的翻转你的思维，改变你的业务生涯，帮助你赚出非常多的钱，让你的业绩跟组织都大暴涨，好吗？那这次威廉老师呢，短期之内会在台湾台北呢做最后一次的公开演讲。因为我之后呢即将休养一段时间，就不再做公开演讲了，所以真的很希望说能够把我过去所学这些东西呢，用最有效率的方式可以分享到更多的人。所以你看了这段影片之后，如果你有时间，希望你能够做个报名。如果你觉得讯息很棒，你觉得可以帮助身边的人的话，那也请你不吝按下分享的按钮哦。期待在2017年4月17号的晚上在教室见到大家，谢谢你，我是威廉老师，拜拜。